那是战争啊，啊，每天每时每刻都有可能会有战友牺牲。他有一些台词说，说谁也不许死了，在那个地方他只希望说谁也别死，谁也不许死，但是他知道这个只是个愿望而已。提镰刀，把尖刀镰的痕尖给我拿出来。是。用支箭筒把那个瞭望台给我炸了，快去。我拍了很多战争剧，但是呢抗美援朝的剧这是第一个。炮排的刀跟我来。是。雷公是个家长啊，该严厉的时候严厉，该慈爱的是慈爱，但是这个剧里边我觉得我演的大部分是比较慈爱的，比较慈爱的，因为我觉得人生也是这样，见过太多的生死之后人会生慈悲心，我是这么塑造这个人物的。我死一万次也不够啊。行了，死死死，整天死死死的，烦不烦呀？咱七连死的人够多的了，谁也不去死。严厉是严厉不起来的，就是这些战士没吃没喝的情况下在作战，没有一双手套，没有一个棉鞋，在冰山雪地里走，他能感受到，他怕失去这些战士。我觉得我没怎么太去演他的严厉，我去演他的慈爱，因为我觉得真的他经历太多的生死了，尤其七连战士的生死，会一定会生慈悲心的，他会觉得什么都很美好。到战场上，甭着急立功，先想办法活得长点。哎，谁还没拿着鞋垫？我去，这不行，这还湿着呢。没事，林姐，湿着咋没事？这还没干呢，湿着把脚冻坏了。我再给你捂捂啊。等打完了仗，我陪你回武汉，找你们家人去。我知道，我们七连离不开你那爹。我看资料的时候看到，就攻这个山头的时候，两个战士说把这个山头攻下来，完之后那个团长说你有什么要求，那两个战士说我就想要两个土豆，团长说行，然后团长就出去转了一圈，转了一圈以后回来没有，团长看着那俩战士，那俩战士看着那个团长说，团长我不要了，然后他们两个就把山头硬生生的给攻下来。看资料可能感受不了那么深刻，但是到了那个地方，在外边冻了一天，从早到晚冻了一天，然后再冻一天，再冻一天，真能感受到，哎呀，我们是拍摄，我们有的是吃的喝的，我们有的是热水喝，都已经受不了。他们那时候什么都没有，啊，他们什么也都不需要，真的就是这种精神，真的是言语很难表达的，只有。我拍了这个戏也只能是体会到一点点。现在人很难体会到两个人在一个战壕里，眼看看他牺牲了，然后他活过来了，这种情感我觉得也是很难言表的。我老觉得人们能从电视剧里边能感受到一些情感，但是远远不如你亲身经历的多。有一些观众能感觉到那个时候的人不容易的话，会珍惜现在的生活。这炮排啊，从来不要闹钟。那是咱们七连死去的那些战士的和平不在这里，我们过江去哪？是二号装药，顺发引线，一发，预备，放。那个时候的战争是真的是他们他们现在说是奉献精神，他为了祖国，为了人民，他们能够牺牲掉自己的一切。反正我拍了这么多年战争戏，我会感觉到现在的生活真的来之不易，爱我们的祖国，爱我们的党，爱我们的国家，爱我们身边每一个人。